第二朝，我哋落去餐厅食早餐。我哋好好彩，坐咗喺一个靠窗嘅位置，对住濑户内海食早餐。食完早餐之后，我哋翻房执行李，顺便影多几张相。我哋入住嘅就系呢间大潮庄。系你今次喺毛巾买毛巾？毛巾。跟住咧？毛巾咩？跟住咧？跟住唔知道。好唔好玩啊？我冇得玩。喺酒店出发一分钟之后，我哋就嚟到呢个濑户大桥嘅观景台，买下嘢饮。跟住我哋就揸车去到金治，大约都要车程一小时左右。金治毛巾美术馆位于四国爱媛县，是全日本首座以毛巾美术为主题的美术馆。整个金治市的毛巾生产量是占日本全国 60% 以上。我们去到咁啱有一班小朋友在等着另一班小朋友出来游行。整个毛巾美术馆园区都打造成欧式的风格，四五楼是美术馆，其余楼层都是毛巾和濑户内海特产的卖场。在毛巾美术馆可以参观120公尺长的毛巾制作过程，同埋美术馆利用精密电脑程式和许多日本知名的画家、动画家合作所创作的精彩作品，以及定期更新的艺术器画质。是不是毛巾来的？去到五楼不得一提的就是武鸣的毛巾展，好靓咁。大家看看我老婆几咁中意武鸣呢毛巾。见到留言册，当然要显示一下我的画工啦。参观完艺术作品之后，我哋去到四楼买好靓好靓嘅毛巾，特别系一啲 Snoopy 又或者武鸣嘅毛巾。睇完毛巾博物馆之后，我哋就揸车去到爱媛县松山市里面有一间叫做五字起嘅乡土五色面，听讲都有370多年嘅历史啦。面嘅颜色有鸡蛋嘅黄色、抹茶嘅绿色、金嘅茶黄色、梅子肉的红色和面粉的白色。餐厅的布置保留了江户时代的日式风格，最可惜的就是要坐在榻榻米上面吃，坐到我们腰酸背痛。吃完饭，我们就去缆车站搭缆车上去松山城。松山城建于1627年，是日本全国仅存12座现存天守之一，起在这个海拔132公尺的圣山山顶。松山城因为严密而复杂的构造，被人称日本最后的完整城郭建筑。行到嚟呢度，仲有啲武士喺度做 cosplay。居高临下，可以睇到不同面貌的松山市景、山海景色嘅。离开松山城，我哋翻去酒店啦。今晚我哋 book 咗一间好有特色嘅房间。呢间一日一组限定嘅房间系由艺术家石本藤雄所设计。佢将佢嘅艺术作品摆放咗喺房间嘅唔同角落。呢间房间系2014年杜后温泉艺术节，有10个艺术家同唔同嘅酒店合作，将佢哋嘅房间改建。呢度就是其中之一，可以在这里住真的很特别啊。跟住我们就向道后汤之丁的方向走过去，这里都有小说宵夜里面人物角色的人偶摆放在这里。跟住帮衬下这间1933年已经创业的雪糕饼米。哎呀，中伏林啊林大哥，雪糕都好吃喎。食完雪糕，我哋就行返去道后温泉试下呢一个
日本三大古汤之一。屋顶有只嘢，相传有一只受伤嘅白鹭，每日都飞到呢一度浸温泉。后来好翻啦，呢度嘅人见到就发现咗呢个温泉啦，令到道后温泉疗效嘅声名亦都远播啊！浸完温泉，肚饿啦，行翻酒店嘅途中，见到呢一兜可爱嘅雀仔啊！今晚食嘅系蒲飞，我咧就饮呢个道后啤酒，味道都系几浓厚啊！仲有即席喺你隔篱煎嘅牛扒，同埋 crepe Suzette， 系咪睇落都几好食呢？饭后我哋去翻道后温泉车站，睇呢一架好出名嘅少爷列车。作家夏目秀石将自身嘅经验作为基础，以松山嘅中学为舞台，写成咗小说《少爷》。而喺小说里面登场嘅蒸汽火车，亦都被称为少爷列车啦。呢个系竹汤隔篱嘅音乐钟，一搭正就会有一啲小说人物弹出嚟噶啦。买完鱿鱼丝，系时候翻去瞓觉啦。喺窗台远处都见到松山城，好似有啲恐怖啊！